位你注意看哦，我刚刚按这个进来以后，有很多个子类型哦。那各位子类型的话要怎么选价？因为你看这个就好像是在设定坐标系统，感觉一看就知道它在设定坐标系统。那这个就是这个我们以后再介绍。我们现在介绍说要做一个弓箭几何模式哦。那首先哦，各位你看这个它这里的几何体，哦，它这里几何体有几个？有4个。哦，第一个几何体就是几何，这个英文翻译中就是几何哦。那这个是 MCS 的密码，就是我们的起箱的加工坐标系 ，MCS 加工坐标系就是这个。好、哦，啊，第3个一样是没有哦。第4个是 Octopus 是弓箭。那我建议各位用第4个弓箭来做。因为我们现在要设定弓箭嘛，所以各位几何体去选弓箭，然后这里也一样，因为这里选弓箭哦，所以各位我们这里就选弓箭。好 ，OK。当然这里的东西不一定会跟它对应的，不过大体上我们在这里做弓箭的选择，这里也是选弓箭，这2个都弓箭，然后这个你就命一下，比如说 BB。好，做 BB， 然后就确定。那这时候它就会让你开始选弓箭，弓箭，指定零件就是你要做的那个弓箭是什么，所以你用这个来选弓箭，就这一块，就这一块，你要做的就是这一块。好，再来就是选麻坯，那麻坯的话，你进来以后，你会发现这里有一个自动化可以选。假如说你已经有画麻坯画在外面了假如说你在这里画一块麻坯，那当然你就可以直接去指定那一块麻坯。因为我们没有画麻坯所以我就用自动化。那各位你会发现这个自动化它会自动把你的弓箭包起来，看，好，自动把你弓箭包起来，这样比较快。假如说各位你自己要画一个麻坯，其实尺寸也跟它一样。其实尺寸是跟它一样，那你这个可以扩大、缩小，比如说各位你看这里可以把它拉大一点，缩小一点，这边一样，这左右前后左右都可以拉，可以缩，一般来讲，你为了要节省你的成本，你的麻坯一定不会买的太大，你边愈短的料愈多，因为你要加工就这么大，所以你大概不会再买更大了，所以一般来讲，自动化是满足了我们的需求。那就确定。OK， 再来就是检查体各位你看这个检查体其实就是要把弓箭夹在床台上的夹制具，因为夹制具不能够被切削到，所以它刀具在做的时候，它要去检查有没有夹制具，所以这个检查就是夹制具那我们这个夹制具是哪一个？就是这个，就这个。当然，一般来讲，弓箭要夹4个边我简单的画2个边就好。其实各位真的在看弓箭在加工它夹在床台上，这边还再夹一个，这边再夹一个，就是外压板把它压住那我现在简单的示意2个就好。确定？那这样各位你看都选好以后就会有4个，就会有3个手电筒。手电筒是让你检查看看对不对。比如说这个弓箭对不对？对的这个麻坯对不对？是对的那检查体是对的，这是让你检查看看万一错的话没关系可以取消重做就好。OK， 那我们是对的，那就确定。那检查体，这个几何体做法一样，相对在这里可以看得到。我们刚刚是用那个 Octopus 弓箭，所以各位你去看。弓箭在这里，你的刚刚建的 BB 在这里，所以这个父子关系也是成立的父子关系，最后一个就是建立方法，这样，那方法的话，各位你看这里方法有几个 ，method， 翻成中文就是方法，这个就是方法，再来 meal 又来了 ，meal 洗消，finish 是精加工。精洗消，finish 是精洗消 ，ROU 接起 ，wrap 是粗洗消，就是粗加工的意思。
那我们这个哦，严格讲起来应该是属于初加工的哈，初加工，所以我就写这个哦，我就写这个，哦，一样，我名称命名一下，比如说我名称信息，这个名称都是你自己熟悉的，你认得好记的就好哈。好，那那个我们写的那个初加工方法以后哦，再进来会问你做，因为这个是初加工，一定要遗留给中加工做。所以你零件余量要移多少？比如说我留50条，0.5，哦，我怎么样哦？0.5，哦，公差，这个是上公差，内公差是0.03，就3条，外公差是12条，哦，你看看能不能接受啊？假如不能接受，比如说我都要5条，我2个都5条，那就0.05，好。这个你可以规定，因为你公差越小，它就是做的就越比较精密的，对，时间会久一点点。哦，而且它做了有这个给，好，确定。那一样哦，因为你在这里是方法嘛，那在这里同样也是可以看方法，哦，到这里去看方法。我们最初加工是这个，所以你看，细细的出现，哦，一样是互质关系。哦，最后一个建立作业，这个就要加工的。好，各建立作业哦，你看进来了以后，因为你用的是平面行销，所以这个是没有问题，这个就不用变。万一你刚刚有写错，也没关系，因为这个还是可以改，哦，还是可以改。因为我们平面加工就是这个，就用这个。第一个我们就先见到第一个，然后重要的是这里。你看，我刚刚做的 AA 哦 ，B、B、C、C 都有，然后你加哦，得了，我建3支，你要用哪一支？比如说我用第8好，哦，我用第8，我虽然建3支，但是我只能用一个加工，只能用1支哦，所以我用第8。好，名称一样制定，比如说我用 ABC 的，好，这里都是你便于记忆就好，好，确定。再会出现另外一个哦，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哦要做面行销的区域行销的里面的一个，好，然后我现在先不做，就先让它生成看看哦，我懂，生成就是要做出道具路径。好，他说你没有指定你这个几何，刚刚我们几何写好了，已经写好，但是你没有指定切下去，好，切下去在这里，好，切下去，我现在去指定。我说我要洗这个，好，我要洗这个面，好，指定好了回来，再生成一次哈，有路径出来了，好，路径出来了，这里有一个确认，可以让你去模拟取消的情况，哦，我们用2D 的，其实这个2D 也是3D 的，这2个都是3D 的，以后我再告诉各位不一样的地方，这都是3D 的，这里速度哦。我把它放慢一点，不然这个很快就会洗完。把它放慢一点。这个播放啊，就跟各位在听音乐一样，播放。亮，哦，这3已经很快了，只要10的话，砰一下就没了。OK， 好，那各位试试看哦，这很简单。